弯顶梅的叶子半垂，叶幅宽阔而长，叶幅宽若成梅，和成梅一样属大叶性，叶脉比成梅粗，叶色则较成梅浅些，叶质硬厚，比成梅更半垂而环，新芽绿底有红丝晕纹，花亭紫红，花苞赤壳，紫红金麻，花梗高出叶架，高达50厘米，每梗着花8到9朵，赤梗赤花，俗称关老爷。